从本节课开始呢，我们就正式的进入项目实战，去开始写我们的项目了。然后呢，我们先打开智叉，先去新建 UniApp 的一个项目。我们点击新建项目，然后选择 UniApp， 我们起一个项目名字，我们就叫慕课新闻。为什么叫慕课新闻呢？因为我们使用的是慕课网的一些基础数据。然后我们还是选择我们的一个默认模板。注意下面我们要启用 UniCloud， 我们选择阿里云。因为我们的项目要使用 UniCloud 做我们的后台，所以我们这里一定要去勾选，然后我们点击创建。创建成功之后呢，首先我们要去初始化我们的一个项目。可以看到这里呢有一个 Cloud Functions， 我们是未选择服务空间的。首先呢，我们要去创建一个服务空间。我们在目录右键，然后选择创建云服务空间，然后会打开我们的一个 Web 控制台。我们在这里呢创建一个服务空间，我们的服务空间名字呢就跟我们的项目一致就可以，然后我们点击创建就可以。创建完成之后呢，我们的云函数、我们的数据库全是空的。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呢？要去给我们的数据库添加一些基础的数据。怎么做呢？首先我们在这里还是在我们的 Cloud Functions 目录上面右击，右键之后呢，这里有一个创建 dbinit.json， 我们选择。这个文件是做什么的呢？上面有一个描述，在本文件中呢，可以配置云数据库初始化，数据格式呢，见后面这个地址，然后我们拷贝这个地址，看一下我们的数据格式是什么样的。回到我们的浏览器，我们打开这个链接。在这里呢，我们看到一个使用 dbinit.json 初始化项目数据，然后我们把这里的基础的一个数据结构给它拷贝过来，拷贝到我们的项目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数据是什么意思呢。首先我们看第一个，它是一个集合的表名，然后下面呢有一个 data 下面是一个数组，数组呢就表示我们的集合下面的记录。我们有几条记录呢？我们数组里就去写几个，比如说我们在这里去给它写两个，我们去生成两个 name， ID 我们可以不需要，ID 我们删掉就可以。然后这里呢，让我们写个黎明，我们保存一下。下面会有一个 index 是我们的一个索引。索引是做什么的呢？索引呢可以让我们去数据库查询的时候速度会更快。我们呢暂时就不要它的索引，索引我们默认就可以把它删掉，只保留一个我们的集合的名字。集合我们给它改一个 list， 我们叫 list， 丢了半个括号，我们给它补上，然后格式化一下数据。这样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个基础 dbinit 初始化的一个文件。然后我们来尝试一下去初始化我们的数据库，点击右键，然后初始化云数据库，我们点击运行。这里会给我们报一个错误，说我们获取云数据库失败，原因呢就是要选择一个云服务空间，是因为我们在这里右键选择云服务空间，就直接选择我们刚才创建好的云服务空间就可以。选择之后我们这里就可以正常的去使用了。回到我们的 dbinit， 然后我们右键初始化云数据库，这样呢我们的云数据库呢就初始化成功了。然后呢回到我们的 Web 控制台，我们来看一下，在这里刷新一下页面。刷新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数据表下面会有一个 list， list 呢就对应的是我们这里的一个 k，这就是我们的一个集合，或者我们叫它一个表名数据表。然后我们继续看下面，给我们生成了两条记录，这两条记录呢对应的就是我们 data 下面数组里面这两个数据，这就是我们的两条记录。然后 name 呢一个叫 Tom， 一个叫李明。然后我们来看一下 ID 呢是给我们自动添加的，我们不用去管，然后只需要看下面的 name 呢是我们自己写的，是生成了一个 Tom，然后生成了一个李明，这是我们的两条数据。这样呢就能完成我们的一个云数据库初始化的工作。那么现在呢我们需要完整的一个 dbinit 文件，然后去初始化我们的数据。这个数据是哪里来的呢？我给大家准备了一个 dbinit 的一个文件，先找到我们的这个文件，把它拖到我们的 HX 里面就可以。拖进来之后呢，我们全选复制一下，把它复制到我们的一个 dbinit 文件里面，然后我们删除，把我们需要的数据复制过来。这个文件呢就是我们需要去初始化使用的。这个文件我们要怎么去得到呢？可以直接在我们 get 分支上面去找我们当前课程的一个代码，然后直接拷贝过来就可以。
在这里去新建一个文件。初始化数据库，我们需要在当前课程的 git 分支下去找到 db 啊 init 文件，然后呢啊我们把内容copy到啊我们的 cloud functions 下面就可以，然后我们再在这个文件里面啊去右键，然后初始化我们的云数据库。然后我们的数据可能有一些多，所以说我们初始化的过程可能会稍微有一点长，那我们耐心等待一下就可以。我们的数据库呢初始化成功之后，我们来到这里，我们刷新一下页面啊，我们之前 list 的我们测试用的不要把它删掉，那么就已经给我们初始化了三个表。这三个表都是做什么的呢？我们先看第一个 article 文章的一个表，这个表里呢存放的就是我们一些文章相关的字段，比如说我们的一些作者信息啊，比如说我们的一个评论啊，我们的一些图片，或者说我们的一个创建时间，然后我们的一个 title， 我们的一个文章名字，我们在这里呢都可以用到。然后第二个呢是一个 label 啊，是一个标签分类，这里面是我们用到的所有的标签，比如说我们的文章的一个所属，我们是后端开发、职场生活还是一个前端开发等等，这是我们 label 的一个表。最后是一个 user 啊， user 就是我们的一个用户表，这里面存放的是我们一些用户的信息。这几个表的具体使用呢啊，我们在之后的每节课啊都会跟大家去详细的解释。以上呢就是我们项目啊数据库初始化的一个内容。云数据库初始化完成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在项目里面直接去使用云函数对我们的数据库进行一个增删改查，这样我们的数据库里面是有数据的，不至于我们再去造一些新的数据，那样的话我们在项目中开发起来还是会比较麻烦的。然后呢我们需要导入项目中需要使用的一些图片，之前也是准备好的，我们把这些图片呢直接拖到我们的 static 下面就可以。这几个图片是做什么呢？这是我们 table bar 用到的六张图片。我们的 table bar 呢是分了三个部分，每一部分有两张图片，然后我们去把我们的 table bar 实现一下。我们首先需要在我们的 pages 下面，我们先去给它创建一个目录啊，我们的目录就叫 table bar。我们在新建目录的时候呢啊，一定要注意我们的一个目录结构，为了更方便我们去开发呢，最好是把我们的 table bar 呢放到单独叫 table bar 的这么一个目录下面，然后我们再去新建我们的一个页面，直接把 index 啊拖到我们的 table bar 里面就可以。然后需要去修改一下我们的 pages 啊，我们的一个路径需要给它加上 table bar。 我们是有三个页面嘛，所以我们需要再去新建另外两个，直接点击新建页面就可以。然后呢下面两个对勾我们一定要勾选，然后我们有一个叫 flow， 然后一个关注啊，我们需要去新创建一个关注的页面，然后我们再去新建一个 my， 就是我的个人中心的一个页面。这是我们 table bar 所需要的三个页面。三个页面我们新建完成之后呢，要去把它关联到我们的 table bar 里面。之前的课程呢我们也有讲过，在 pages 里我们直接写一下，我们在最下面先去声明一个 table bar 的字段，然后我们给它一个默认的颜色，默认的颜色我们使用井666，我们使用灰色的一个色值。我们需要去声明选中后的一个颜色，选中后我们的项目呢啊整体色调是红色 F07373 啊，我们是这么一个颜色，这是我们的文字选中后。然后我们再去给它添加一个 background color， 我们就是白色就可以。然后怎么办呢啊，然后我们需要去写一个数字 list， 去声明我们每一个页面。我们每一个页面都有哪些内容呢？一个 page path， 页面路径。页面路径啊，我们第一个是 index， 我们选择 index 在这里，给它一个图标 icon path。图标呢啊，我们直接选择 home， 首页嘛，首页我们叫 home。然后是我们图标选中后的一个状态，我们叫 home active。最后我们给它一个字体描述，叫什么呢？我们这是首页，我们写一下首页。
这样的话，我们第一个页面我们就已经声明好了，那么后面两个我们就直接复制修改一下就可以，复制两个出来。第二个是什么呢？啊，第二个是我们的关注啊，我们直接 flow 然后选择，同样的呢啊，我们的 icon 是选择一个灰色的，这是未选中啊，选中呢我们直接把它复制过来，因为我的名字起的都是一样的嘛，这里叫关注。最后一个啊是我的，你直接改一下就可以。我的。这样我们的一个 toolbar 就已经配置完成了。然后我们去给它添加一些文字。我们去看一下我们有没有配置成功。这里叫关注。我的。然后我们可以直接 Ctrl R 呢可以去相当于是我们的一个快捷键，然后我们直接点击啊 Chrome 运行。去看一下我们最终的一个效果啊，稍等我们编译。运行起来之后呢，好，我们同样的把它切到一个我们的一个手机模式下面，大小我们给它改一个 70%， 这样的话我们可以看得更多一些。然后我们切换一下首页，关注我的，这样我们的 toolbar 也就配置完成了。以上呢啊就是我们的一个项目的一个初始化。我们做了一些什么事呢？啊，我们首先 readme 里写一下，我们做了两件事。第一件事呢，就是初始化数据库，啊，我们上面已经写了。然后呢，我们第二个就是配置 tablebar。tablebar 呢，哈，需要几张图片，同学们可以自己去找一些我们的一些图标文件。图标文件怎么找呢？之前的课程我们也有说过。或者直接在我们的当前课程的 Git 分支下去找到我们的 static 目录下面的啊，我们的这些 PNG 我们所需要的这些图标，然后复制到我们自己项目的啊 static 下面就可以。我们这里呢啊多复制进来一个文件夹，我们不需要把它删掉就可以啊。我们的项目就已经算是初始化完成了，下节课就开始正式进入我们的代码环节。